德国军营内出现了怎样的变故？希特勒又发明了一样什么东西呢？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时期，希特勒作为德国最高的领袖，为了能够缓解自己手下士兵的欲望，发明了一种非常特殊的工具。这种工具一直到现在为止都是很多宅男的最爱，也顺利解决了德国士兵的生理需求问题。希特勒发明的这种工具是如何使用的？这样东西为何能够留到现在呢？让我们一起来走进希特勒的侵略战争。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开始以后，希特勒就对欧洲地区进行了惨无人道的侵略。1941年，他亲手摧毁了自己和苏联之间的友好条约，命令自己手下的士兵对苏联的领土进行了侵犯。但与此同时，德国军队的内部也出现了问题，士兵们由于在一线战场上待的时间太长，所以大部分士兵都有一些寂寞，而以希特勒当时手里的女性数量来说，是没有办法安抚所有德国士兵狂躁之心的。德国的盟友日本已经在的土地上设立了大量的慰安所，然而这个做法也在短时间内备受人们的争议。不少人都感觉日本人太过卑劣无耻，就连日本军部也一再的对外否认这个传闻。希特勒为了能够保住自己的名声，想到了一个很好的办法，那就是发明一种特别的工具，既能够让自己的士兵缓解生理上的需求和欲望，又不会导致自己的名声被败坏。为了能够尽快实现这个想法，希特勒很快就找来了自己手下的一个厂商，让他给自己画一张草图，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能够做成女子的形状。这个厂商也的确非常的厉害，在听到希特勒的种种要求以后，很快回去找到了适合的材料，最后从硅胶以及另外的几种特别胶状材料之中，选择了硅胶这种既柔软又不容易划伤皮肤的物质。与此同时，厂商还画出来了一张草图让希特勒进行观看。当时的希特勒对这一张草图提出了各种各样的意见，比如德国士兵的个子大多都比较高，所以他希望厂商能够将这个充气娃娃的样子做成一个女子的形状。这个女子的个子至少要在1m7左右，必须要和那些血缘优秀的德国人长得一模一样，不能是亚洲人或者是其他人种的样子。除此之外，希特勒还要求这个娃娃比较便于存放，可以直接塞到这些士兵的背包之中。这样一来，他们在一线的战场上就能够随时缓解自己的欲望，也能够随时将这个充气娃娃收起来。在世界上第一个充气娃娃产生以后，他的第一个使用人希特勒对这个娃娃非常感兴趣，拿回去以后爱不释手。但是在经过几天的使用以后，希特勒也发现了这个娃娃身上存在的种种问题，比如这个娃娃的皮肤不够白嫩，在使用的时候这个娃娃偶尔会出现泄气的情况，所以他又主动找到这个厂家，要求他对这个娃娃的质量以及各方面进行改进，充气的时间最好要做到绝对的短，而且充气的工具不能够太大，最好能够让这些士兵随身进行携带，毕竟他们在一线的战场奔波，如果这个娃娃的体型太大的话，肯定对他们的行军会造成一些麻烦。在接到希特勒这个新的指令以后，底下的厂商也按照希特勒的想法进行了改进，希特勒才第二次进行了试用。这一次的他又对这个娃娃的外表提出了很多的意见，比如娃娃眼睛的颜色一定要是蓝色，因为这才是德国最优异的血统象征之一。所有的一切都是按照希特勒心中最完美的女神样子来进行定做的。最后一批娃娃交工的时候，希特勒本人对此非常的满意，也将这一批娃娃全部送到了士兵手中。这些士兵在得到这种特别的慰问品后，当天晚上就已经有士兵在这种娃娃的身上进行了试验，最后确定这个娃娃的确比那些女人要好用得多。德国士兵甚至还将这当成了自己最宝贝的东西，贴身放在自己的背包之中。而其他国家的士兵在俘虏了德国人以后，从他们的背包里发现了这么一样工具，所以在这之后，德国士兵反而还成为了各个国家士兵争抢的俘虏目标。他们在得到德国士兵以后，就能够从他们背包里找到这种充气娃娃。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，由于部分地区的经济情况并不是很好，很多男子娶不到老婆，所以这种充气娃娃就这样保留了下来，一直到现在为止。这种充气娃娃是很多宅男的最爱，他们会在这些娃娃的身上尽情地发泄着自己的欲望，而且还不需要为此承担任何的责任，可以算得上是一样非常伟大的发明。以上的内容不知大家怎么看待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内留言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